老婆，快12点了，该睡觉了。我还没洗澡呢，睡什么觉？你快去洗澡去。我在玩会手机，你先去洗。哎呀，我也想再玩会手机，还是你先去吧。我懒得动，你先去洗。哎，你先去。你先去。玫瑰花的葬礼，你能否先给我去洗？天青色等烟雨，我就不去洗。炊烟袅袅升起，你想怎么的？牵那牛啊，翻了天啊，只要手机不要命啊，死了我都要玩，没手机我就不痛快。你说你这种男人有什么用，一天到晚抱着手机放纵，江湖那么多你都不做，还要对我和大声的吼。老婆你别哭，我知错了，你先喝口水，别动太急了。假如把犯得起的错能错的都错过，应该还来得及去悔过。老婆，我爱你，爱着你，就像老鼠爱大米。不要再来伤害我，我的心里很脆弱。对你的爱恋，是一天又一天。我现在就乖乖的去卫生间。不耍点手段，还真治不了你。哦，想这么想，二郎，我真是花生。